望去，還受可跟你，聽晚風吹了分離。今天同志们快来呀！今天他妈的这扔里一竿钓上2条鱼了，赶紧的吧，同志们！哎呦我操，真牛逼啊！牛逼人，北京人都这样呗？不是，你是用手拿线钓啊？啊？北京钓法不这是？就算幾分風霜作預備，明日如何未怕怎別離。若我深深的憶記，留下戀意抱緊你。上面电话就掉了啊！那小钓王，你的大呀？必须的吗？那咋的？人小志气大呗。好啊。